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好旅行的大海。小空调开着，听着响声，太阳能也给力。哎呀，真舒服啊！这睡的，这要不开空调，咱里边就睡不好了，这胃都有点热了，哎，太舒服了。起床，准备吃饭。今天吃点什么嘞？咱们去找一个美食去。起来了，准备出发。看一下这个太阳能发电有多厉害，里边开着空调，这3块太阳能板配车顶发的，你看这儿滴的水，那电还一点不去，还升了。咱们去吃饭去了。咱们现在这个地方是仙桃市，仙桃是个人杰地灵的地方。为什么这样说嘞？我跟你说一下就知道了。他出过一个体育健将李小双，就是这儿的仙桃的。别看这个110万人口的这个县嘞，还出了一个企业家，是谁嘞？就是造小米汽车的雷军，雷总，厉害吧？他的家乡是泸河镇。我那次从那儿过来的时候，离他家乡只有几公里，但是没有往那边走。哪天了想去那边转一下，看看那边怎么样，看看雷总的家乡建的怎么样。咱们往前走啊，前边今天要吃一碗面，属于当地特色。还有多远？没多远。找一下啊，在哪儿呢？都是吃的啊。看到没有？柴鱼面、鳝鱼肥，就是这家了。柴鱼面，鳝鱼肥。再等会儿吧，这有点多。有鳝鱼面是吧？都有。哦。都早上杀的。是吧？行。汽水是2个是吧？对。来个鳝鱼面。吃不吃辣椒？不要辣椒。这鳝鱼面是不是咱这儿特色呀？鳝鱼、柴鱼都是吧？都是的。哦，尝一下鳝鱼，吃过柴鱼了。我看你家店铺挺红火。我们家比较实惠，不是那种。这个做生意这个实惠，就一个人吃也不贵哈。对，尤其是可以吃饱。尤其吃的这个。这7块钱。收银岛收款7元。上来了。收银岛收款。鳝鱼面啊，看一下，21元。这是鳝鱼，下边是面，这有木耳，有蔬菜，西红柿卤，开搓把的，尝一下味道怎么样？没有腥味啊。
尝一下这个面。面得筋道。尝一下这个面条。回去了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20块钱一碗。这鳝鱼说是早上现杀的，都是鳝鱼，可能鳝鱼贵，量不太大，因为他这有一个很有名的一个连锁店赵老五，到中午就关门了，人家那里的人吃的非常多，他的柴鱼面、鳝鱼面。我吃的这家是在这边这是个人夫妻2个开的嘛，价格要高的，人家那加豆浆加面窝，这要从网上的话我看是16块多，那边我吃过他家的柴鱼面，人非常多。不管怎么样，咱也吃到了当地的特色鳝鱼面。你要说它不行，有一点行，那个不可能一点不行的。总的来说是可以吧。人家又给你做好，又用的是鳝鱼，20块钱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就可以了。太热了，回去开空调睡觉。太阳能肯定给晒满了，抓紧开空调。这汤味儿真不错啊，回味无穷。看一下，灯还没闪了，满了，我就知道开空调吧，调低点，工作吧。其实不应该关了，一直开着它也没事。舒服啊，太舒服了，这空调屋。